人家去但你妈个怕啥了？干脆走你，别人容着个俺去，咱们那个单车车位，来点草包不就这个？快点去呀！把我眼里家为江西大，江西大，棒子浪兰真比乔松大。重庆三千能比注定大，和家康来接就比多的大。哦，拉手牛逼！叫这三咱起，就当公了年。杀青推几多，先就当脚啦。哥哥叔叔，破了家啦，打了树，打秧歌，东马不进没酒，当脚等个破鼓。咱们来有这个啦，大爷没记下哟。咱们来有这个啦，大爷没记下哟。嘿嘿。